你有没有听到一个很怪的声音啊？拜托，那个是人家肩膀的声音，你很没礼貌哎、你是专业的啊，你应该问他要不要帮他调整一下。干你问我是 I 人呐、我问，那我来了。你问呐、小姐，你肩膀的声音好像有点大，你有没有兴趣来我们这边调整一不下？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他是想要关心一下你的身体哦。好啊，哦，我们店在这边12楼而已，吸两下，他的背真的是马上就跑出来了。哇，而且这个吸出来的点刚好就是他刚刚转动那个地方的关节处。那个是不是靠近肩胛骨的下缘？对啊，我们都叫它鸡翅膀。这里长期就是一定是气血不顺的，所以他一定很常头晕跟头痛。因为现在吸完，其实它循环这边你看都已经散出来，可是这里就是摸起来底层有一颗。吸完左右边的感觉有没有差很多？好像没有开声。哦，成功！哇，这边气也没了。没想到一趟电梯得到了那么多。